哎，5啊，我都30多了。30多了。嗯。再来一个鸡腿堡呗。是花园吗？同事说你家这个好吃。啊。再来的。呀，这样行吧？啊，谢谢啊。好，没事。好嘞，等那么长时间啊。好嘞，慢点。哎，好嘞。你咋不干活？我也干活。啊，怎么地呀？我是这么地讲，我是回我这儿了。然后，那好了，好，你稍等一会儿啊。好的，好的，腿儿的，谢谢。好嘞，哎，慢点啊。还有锅炉。肉馅，好，好嘞，慢点啊。那汉堡好了，哎，不用谢。行啊，大菠萝，谢谢。好嘞，慢点啊。这两个什么？大青蛙吗？好嘞，好嘞，慢点啊。我那个哈，好嘞，慢点啊。哎，好嘞。今天没做烤肠，今天汉堡啊。好嘞，哎，慢点啊。主要得菠萝的，然后这个是培根，放点啊，没事。多了吧？来4个芝士牛肉菠萝。好。谢谢。好了，是吗？好嘞，慢点啊。好了，是鸡腿那个哈啊，这是蛋啊，对，好嘞，好嘞。来3根烤肠。那烤肠今天没做。要一个汉堡加菠萝。抖了，味道太小了，我想。加个菠萝吧。好，好嘞哈，好嘞，慢点。俺俩就搁这吃。啊，好了。来点一样啊。这叫啥呀？自牛肉的，好。26。啊，对。一会儿就好吧？得6、7分钟。自牛肉，好嘞，慢点啊。你也吃牛肉的哈，吃牛肉哈，啊，你也吃牛肉的哈，啊，是培根的。是。啊。菠萝的哈。好嘞，慢点啊。哎，这个好了，好嘞，慢点啊。芝士牛肉的吧。这个，不好哈。好，来慢点哈。哎，好嘞，慢点啊。我看你往放鸡蛋。好，好呀。好嘞，谢谢。哎，慢点。这个好嘞，慢点啊。谢谢啊。啊，没事，慢点啊。一人。